慢慢来。没有，可以一字马的感觉。好高哎！再来，不要笑，不要笑。没有，你要往上，不要往后，往上。力道很棒。这高度差不多，快，是计时赛，是计时赛，差一点，歪了，再来一点，3分钟了，往上，快，差一点，可以保持，往上，没有，来，再来，差不多，这种感觉。往上。甩个头，扭一扭，Hey come on everybody， 都是被你迷惑。要看一下你你要去追他，你要去追他。不要举太高，不要举太高。踢完之后要跳，踢完跳，要太高了，都举太高了。踢跳，没有，踢前面。好一点哦，没有，你都踢后面，可惜，哈哈，哦，有，但是踢前面，时间也到了4分，时间也到了4分， 4分40秒了，再，没关系。今晚你住哪里呢？往上踢，可以，加油！计时。快一点，对，没错，这样踢就对，这样踢就对，脚举高点，脚举高点，对，抬高，对，抬高，要插一个，插一个两个，踢起来，先踢起来，你不要管他，你不要问，先踢起来就对。摆好，对了，踢对，还有一个，对了，踢对，还有一个，不管，谢谢你啊，几点，哎，这是计时，不要往前，一定要速度，对，加油一点，哎，这边有一朵小有了，这边有一朵小再一个，漂亮，你要整个人趴在地上，对，趴在地上，只要有就踢，速度跳，有，这个不错，踢就这样好，对，好来，加油，加油，低一点嘛，速度还是要有，只要踢高一点。再开，OK，来，再一个，做准备，我准备，这样，哎呀，再踢，好紧张哦，快，不要瞄了，快，你快点，你抬肩膀啊，对，手拉好，好了，降头，快点踢，再高一点，快，因为要速度，所以不能犹豫，再踢高一点，然后身体往前推，你直接铲过去，对，水，小声，对，快慢一点，低一点，脚要歪一点，往高点，抬肩膀，对，对，好了，加油，踢了，一次只能一个，有一次两个，你们的乐色话没什么点哎，没关系。哦，有了，不要放弃，永远不要，有人就可以15秒内完成的。对，哎，你不要捡那种单颗很难，往上，单颗很难，往上，这2颗抬一堆，一样，还是提高，不急，来，对，把那个草皮整个缠起来，对，缠起来，对，还有一颗，高4分36秒，不要急，还有4分钟，有了，要往前走一点，再给我1分钟，可以，一个不用担心，快4颗，将功折罪，快，将功折罪，终于天多高啊！你接的时候还是要蹲一点哦，因为你身体比较高。好，现在把那个5分多了，可以哦，加油，终于天赌100，最后一天，有点快。哎，真正下去玩的时候，那种心情，快，还是要踢起来，你不要急，再3颗，不接。最近多一天，张环密，快点看我！一次呢，漂亮！哦，别，3颗，还有一颗，快！加油！快！哦，好吃
刺激哦！快！哎，好刺激！哎，好刺激！大哥加油！哎，厉害！厉害！有了，看到了，稳住就好。加油！你太痛苦了。有，漂亮，传给最后一个，这个，有了，再来，最后一个，黑队会不会超过8分05秒呢？黑队所使用的时间是。对方压力好大。好，我们就把冠军交到我们那个黑队手里。哎呦！这个照片，有照正大金玉金香饭店赢了一整天。就是反而我觉得这个有没有住这个是最重要的。对，这是最重要的，这是最重要的，因为睡眠太重要了。睡眠太重要，我非常知道这很重要。对，因为我是住过户外，然后就是单人帐篷的那种状况。哦，我连翻身都会弹回来的那种，你知道吗？哇，好感动，所以我才会这么快。不要让那个雅涵的第一次那么的激发到你。对，有。哎，不错哎，也不会听的。哎，不错啦！我跟你讲，真的不错。我之前是1个人睡，你对4个人陪你睡。对，那不好意思，我们黑队哦，我也从头到尾都看好您这一队，好吧？来，黑队我们就一半。这样讲话的，你才是。虽然哥每一场你就在休息这个地方，但是大限来时各分飞，有没有？你好好安身立命在此。走，我们可以半夜可以把那张沙发搬进来。哎，不要跟所有人多聊，好不好？先想办法去洗澡，先盥洗了。先洗澡吗？对，他老是想睡。所以我看你很早睡是不是？差不多了，9点我们就上床了，5点半就起床。啊，太早，你明天那潘老师，你明天早上起来不要吵我。对啊，早上5点起床，然后在旁边教练气功。会打呼？我不会，不能打呼哦。你就有可爱的那一种可以吗？完了哪会有分可爱的？有。女生会打呼哎，女生会打呼，你可爱的那种。可爱打呼。对啊，怎么打？Q 嘞，你在 Q 吧？你在 Q， 你 Q 你早上起来你会发现你在拉比哦。为什么？哎，很热，你别拖出去，里面很闷。哎，我们等下到底怎么睡啊？就这样睡啦。这样睡吗？睡了，看你吗？睡了。他还能怎么？太刺激了吧！这样睡这样，反正早上起来谁在谁身上也不知道。我是没有问题的。你看那个没什么问题。谁给你，我们才是你们让我们出问题好不好？对不对？你还有什么问题？我要搬家。